虎扑11月29日讯，中国男篮今晚将与叙利亚队展开角逐。老将周彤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叙利亚队实力不算强劲，球队拥有必胜的把握。谈到今晚的对手，周彤信心满满，这是我们的主场。对于叙利亚来说，我们的历史战绩都不错，叙利亚在亚洲也不是很强的队伍，虽然我们刚组建，面临很多困难，但是对于叙利亚来说，我们还是有必胜的把握。窗口期的到来对于国手到底是压力还是动力，对于我们来说确实会有影响。不管对于联赛还是国家队，都要做好体能分配，伤病克服。我觉得这次的困难是两个队合在一起，很长时间没有一起打球，需要重新建立信任，磨合战术。生疏对于我们来说是个很大的困难，周彤作为老将将如何在队伍里担当责任，对此他有着自己的看法。毕竟国家队和俱乐部是不一样的，国家队的比赛一场就是一场，不像联赛比赛场次比较多，这种心态是不一样的。国家队的比赛应该更重视，要有责任心。谈到目前球队的磨合情况，周鹏透露，毕竟刚在一起，想让我们有默契是不可能的，所以说针对不同的对手，不同的细节要去重点的布置。